男人要多久给老婆加一次班呢？我作为一个女生来讲这个话题呢，还是有点不好意思的。但是男人们呢，你们一定要搞懂这一点啊，它关系到你们的婚姻幸福。首先呢，是30岁以下虐待青涩的女人呢，一周啊，你至少要交流2到3次的感情。而31岁到40岁这个年龄阶段的女人啊，要求更高的，每周呢您至少啊要陪她4到5次。如果是40岁以上呢，那次数就不重要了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要开始求质而不是求量了。因为40岁以上的女人呢，经过了岁月的洗礼，她会变得更加的感性，更在乎的是感觉。要是你的氛围塑造不起来的话，不管你有多么努力，她都提不起兴趣的。但是呢，有一点我需要提醒你啊，当你们在一起的时候呢，你一定要注意一点，那就是女人对气味呀，那是非常敏感的。当你们在亲密接触的时候，哪怕有一丁点的异味，都会让她兴致全无的。所以呢，我建议你们一定要用一下这一款古龙香水皂，它的泡沫呢非常绵密，成分温和，洗完澡之后呢全身清爽又不紧绷，而且浑身呢还散发出那种淡淡的古龙香味，特别适合身上有烟味、酒味、异味的朋友使用。平时呢你可以用它来洗头啊、洗脸、洗澡都是可以的，一皂多用。它这个香味呢，可以让你们的感情迅速的升温。当你靠近一点点，它就已经闻到你身上的香味了。你说有哪个女人能够抗拒得了呢？现在呢，厂家正在做活动，我觉得呀，每个男人都可以给自己备上4-5块。左下角的小黄车，赶紧安排上吧。